大家好，我是徐云泽。今天我为大家分享的是 Kafka-On-Pulsar 对 Pulsar Schema 的集成。首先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我的 GitHub handle 是 bvmipower， 目前是 Apache Pulsar 的 committer。 我现在就职于 StreamNative 担任软件开发工程师，同时也是 StreamNative 的 KOP 这个项目的主要的维护者。本次分享主要是分为三个部分，第一部分还是来介绍一下 KOP 是什么，因为很多人对 Kafka 跟 Pulsar 是有一定的了解的，但他们不知道其实还有一个 KOP 这样的东西。然后第二部分则会介绍 Schema 是什么，以及 Pulsar 还有 Schema 还有 Kafka 对 Schema 是怎样的支持。第三部分则是介绍 KOP 是怎么集成 Schema 的。首先我们来看第一部分， KOP 其实它的全称是 Kafka-On-Pulsar， 其实它代表的是在 Pulsar 之上的一个 Kafka 协议的 protocol handle， 一个处理器，就是 Kafka 协议的处理器。那么我们来先还是看从 Kafka 以及 Pulsar 两个系统来谈起吧。作为 MQ 而言，它们其实很多概念是非常类似的。首先它们都有 broker 的概念，Broker 管理了若干个 topic， 然后数据的上游跟下游，也就是生产者跟消费者，他们是通过间接的通过 topic 进行通信的。同时为了增加并行的处理程度，每个 topic 是分为多个 partition 的，不管是 producer 还是 consumer， 他们其实都是直接跟 partition 进行通信，只不过 topic 是对 partition 进行的抽象。另一方面， Kafka 和 Pulsar 他们都是拥有一个订阅的概念，在 Kafka 中这个订阅又称为 Consumer Group， 就是会把多个 Consumer 划分成一个订阅，比如我图中这个是有两个订阅，订阅0是 Consumer 0和1，订阅1是 Consumer 2。我们可以看到生产者 Producer 发送了三条消息，然后这三条消息被分发给了订阅0的Consumer 0和1以及订阅1的2。也就是说我们消息其实是订阅之间是隔离的，而订阅之内的所有的消费者则是分摊同一个 topic 的消息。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差异，其实它们差异还是挺大的，最大的差异还是存储系统。先来看一下 Kafka 它是怎么存储消息的。首先从一个消息从 Kafka 的生产者开始，它会通过 produce 请求然后发送给 leader broker， 就每一个分区它是有一个 leader， 然后 leader broker 会把消息写入本地的文件系统。与此同时， Kafka 的多副本的机制是对于每个分区它还有若干个 follower 跟随者，每个 follower 它会发送 fetch 请求到 leader broker，然后从 leader broker 拉取最新的消息，再把拉取成功之后，就把消息给持久化到 follower 自己的文件系统。这样的一个设计是一个存储跟计算其实是耦合在一起了，它的缺陷还是你一个机器，就一台 broker 的机器，它的文件系统的存储的容量其实是有上限的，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它的 broker 之间其实并不是对等的，就是比如说 leader 挂掉，他们会有一些像 rebalance 重平衡这样的操作，我就不展开去讲。那么我们再来看右边的 Pulsar 它怎么处理的。从消息从 Pulsar 的生产者开始，它是借由一个 send 请求然后发送给 owner broker。 这里我们要区分开，就是同样类似的，对于任意一个 partition， 生产者只会连到一个 broker， 这个 broker 叫 owner broker，但是 broker 与 broker 之间是不会有任何的通信的，也就是说它不会像 Kafka 一样是有一个 leader 跟 follower 之间有个网络请求的交互。那么 Pulsar 的存储它并不直接存到本地的文件系统，而是有一个单独的存储层叫 bookkeeper， 每一个服务节点叫 bookie， 也就是说一个 broker 收到消息之后，它要把消息发送给
多个 booking 节点来实现多副本。这样有个好处在于，每个 broker 之间，首先他们是无状态的，然后他们其实是对等的。在存储层其实也是一样，存储层每个 booking 节点之间也是对等的。那么这带来的好处就是，你如果想无限的去扩充存储，那么你只需要增加 booking 节点就行，因为一个分区的消息是可以不一定是要存在分区的 broker 上，它的是可以存在多个节点分散存储、分片存储。另外，你如果只是想增加网络层的处理能力的话，就计算层，你只需要增加 booking 节点 broker 节点就行。Pulsar 的这个计算与存储的分离其实带来了很多的好处，也能够解决一些实际 Kafka 在生产环境中的一些痛点。那么自然而然我们就会有一个需求，就将目前的一些 Kafka 给迁移到 Pulsar 上面去。但这个迁移其实还是比较困难的。我们先来看最常见的一种迁移的方式，那就是推动业务去重写代码。这个缺陷在于，首先业务需要重新学习 Pulsar 客户端是怎么去使用的，以及相关的配置的一些调优。业务方比较多的时候，这个过程是会比较漫长的。另外有一些应用它并不是通过基于 Kafka Client 去写应用端代码的，它则是直接使用第三方组件的一些连接器。有目前而言 Kafka 是一个E1年就推出了，它还是生态发展的比 Pulsar 要好一些，可能有一些第三方系统的 Pulsar 的连接器实现的并不是很完善，或者干脆就没有。Pulsar 还推出了另一种方式，叫做 Adapter， 它是一个对 Kafka API 的一个重新的实现。它底层其实是用了 Pulsar 客户端做的封装，然后兼容了 Kafka 的 API。但它有个缺点是，第一它是 Java 写的，然后你必须得用 Java 的客户端，然后它虽然你代码基本不用改，但你需要更换依赖。另一方面，它其实它的配置还是跟 Pulsar 客户端的配置是一致的，就是你如果想学习一些配置调优，其实你还是要学习 Pulsar 客户端这边是怎么进行配置调优的。那么第三个则是使用 Kafka-On-Pulsar。简单来说，你如果用了 Kafka on Pulsar 的话，那么用户是不需要修改任何现有的 Kafka 应用的代码，也不需要修改依赖，包括你甚至可以用不同的语言 Java、 CI 加、 Golang 这种都可以直接使用，或者说你第三方的 Connector 也都是可以直接使用的。既然那么 QP 它这么强大，它的原理呢，来看一下这张架构图。Pulsar 的 broker 它有一些组件，包括 metadata store 就是访问元数据存储，目前默认是 zk， 当然你以后也可以用 etcd 或者自己写的一些元数据的存储。然后还有 manage the ledger， 它其实是作为一个 bk bookie 的客户端去直接访问存储层。另外像我们之前介绍的一些概念 topic 啊、subscription 啊，它其实都是在 Pulsar 中是作为 broker 的一些资源。那么默认情况下它还有一个组件叫 server connects， 它是一个网络层的组件，它 Pulsar client 是直接跟这个 server connects 进行通信的，然后 server connects 理解了 Pulsar 的一些协议之后，他们就会调度这些 组件以及资源去做一些处理。那么 QP 呢， QP 它其实是一个Protocol Handler， 就是它也是跟 Server Connects 类似，是一个网络的处理器，它是跟 Kafka Client 进行网络的处理，然后它理解了 Kafka 的协议之后，它就跟 Server Connects 一样去调度 Broker 内部的这些所有的组件跟资源。因此它主要是去对 Kafka 的一些协议进行解析，解析完了之后，然后再去比如说调度 manage ledger 去把消息写到 booking， 或者说从 booking 里面读取了消息之后再发送给 Kafka 的客户端。
然后来看 KOP 的使用，它的使用其实还是很简单的。首先你只需要，因为 KOP 它本身是编译成了 NA 包的形式，你只需要把 NA 包放到这个 protocols 这个目录下面，然后你再修改 broker 的配置文件。比如说这里最关键的是 Kafka listeners 这个配置，它指定了 Kafka 也 KOP 它绑定的是本地的 localhost 的9092端口。其他两个配置我这里就不仔细介绍。然后修改了配置文件之后，你启动 broker， 那么 broker 就会去 protocols 目录下去查找这个 messaging protocols， 就是上面1460行的 Kafka， 去找到 KOP 的这个 NAR 包，然后去加载。因此在此之后 KOP 就开始运行了，然后类似于就是一个 Kafka 的一个服务。好，既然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 KOP 是什么以及它怎么用以及它的原理之外，我们现在来看一下 schema， 也是这次分享的谈的一些核心的内容。 schema 是什么呢？ schema 其实借用维基的一些概念，它是某种结构化数据的形式化语言描述，包括 Avro、 Protobuf、 JSON。 我们来这里来看一个 Avro schema 的示例，这是一个 JSON 串，然后呢 它是加 Avro 使用的一个 schema。 我们看到它的 namespace 是 example.avro， 那么如果把这一个 JSON 串给编译成对应的 Java 类，那么就是 example.avro 这个 package 下面，然后名字就是 user1。 然后我们看 fields， 就是说它这有一个字段是 string 类型的 name 字段，名字叫做 name， 然后第二个字段是 int 类型的，就是 age。 通过 avro， 通过这样一个 JSON 串，它描述了一个类，或者说我们这里称为 record 记录，它的拥有哪些字段以及它在哪个包下。因此它可以编译成不同语言的一些代码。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 schema 的进化。从刚才还是用刚才这个 user1 来看，它是有两个字段嘛，一个是 name， 一个是 age， string 类型的名字和整形的年龄。那么假如我们加一个体重，就加了 第三个字段，一个整形的 weight， 那么这就属于 schema 的进化，就是说可能是一个在现实中业务中的一个数据结构，在之后业务扩展之后，他想的我们想扩充一个字段，那这叫做 schema 的进化。这个进化是所谓的其实是属于向前兼容，就是说你新 schema 的数据你用旧的 schema 可以读取。比如说我现在有新的 user1， 它多了一个 weight， 这个是没关系，因为我们旧的 schema 我们只认识 name 跟 age， 就是一样可以解析，就是 name 跟 age。 那么对于 forward 的兼容性的策略，这个 schema 进化的时候是允许增加字段的，当然你不能删除字段，比如说你要删除 age 的话，那么你用新的 schema 写了一个，就只写了一个 name， 然后旧的 schema 它要读 age 的时候发现没有读到就出问题。所以这是一个向前兼容的例子。实际上 schema 的进化它是分为八种的，我也不详细介绍，但是像前向兼容啊、后向兼容啊这种都是其中的一种。因此作为一个消息系统的话，我们要支持 schema， 其实一方面我们有两件很重要的事情。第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是我们要存储这些 schema 的描述，就像 Avro 的这 JSON 串，我们要把这些 JSON 串给存储到一些地方。第二个则是我们要处理 schema 的进化，我们需要告诉用户这一个我们这个集群或者说这个 topic 它是允许哪一种进化的方式，它是允许前向兼容还是后向兼容还是其他的一些兼容方式。在了解这些的基础上，我们来看一下 Pulsar 对 schema 的支持。这里我举出了两个客户端的代码，我们看到在创建生产者跟消费者的时候，它的 new producer 跟 new consumer 他们接受了一个 schema 的参数，这里是以 avro schema 的 avro 为例，就 producer跟 consumer 都是用 user1。 那么他们的流程是怎么样的呢？就是 producer 跟 broker，
首先 producer 他在调用这个 create 方法的时候，就 create 创建为一个 producer， 他是携带了传入了这个 schema 的对象，然后这个 schema 呢实际上是会把这个 user 一这个类给解析出 error 的那个 schema 的表示， schema 那个接近串的表示，然后 broker 会做一些兼容性的检查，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这个 forward 检查，然后它再会把 schema， 也就这里的 schema 我们为求简单就直接用 schema 来代表那种 schema definition， 就那个阶层串，它会把这个阶层串给持久化，然后再返回给 producer。 那么在 producer 在 send 的时候，它就会用 user1 这样的 schema 去将 user1 这个对象进行序列化，序列化成字节，然后发跟请求跟 send 的请求一起发到 broker 上面去。那么 consumer 呢其实是类似的，他在用 subscribe 方法创建 consumer 的时候，他也会携带这个 schema。 然后我们看到 producer 之前不是已经把schema 给发送给 broker 吗？ broker 存储过来了。那么 broker 这个时候他首先他拿到了一份存储的 schema，然后再去跟 consumer 的这个 schema 进行比对，也就是做一个兼容性检查，如果兼容的话它就会返回一个成功的请求。当然如果 在此之前你的 producer 或者 consumer 你没有去往没有创建过，那么 broker 这边的 schema 就是空的，因此空的话一般都是在 Pulsar 里面是空的话有一个策略可以配置，就是说空的话是允许创建 schema 的。最后兼容性检查完成之后， consumer 在 get value 的时候，他会用这个 schema 去对接收到的字节 bytes 进行反序列化，将字节转换成了 user1 这个对象。那么我们再来看 Kafka， 首先下一个结论， Kafka 原生是不支持 schema 的。我们来看一下 Kafka， 这里因为 Kafka 的消费端代码相对复杂一点，我们这里就只看生产端，因为消费端也是一样的逻辑，也是类似的，就是会在 broker 端进行兼容性检查。Kafka 它创建生产者，它其实是传入了一个 key values 的 properties， 然后它有两个很重要的概念是，生产端它会传入一个序列化器，就 serializer， 这里传的是一个 string serializer， 那么它就会把字符串类型转换成字节。比如说你看这里的 send 方法，它其实发送了一个字符串 key 跟 value， 那么对于 key 它就会用 string serializer 将 key 给序列化成字节，然后 value 就是用 value 对应的 string serializer 将 value 转换成字节。那么它发送消息的流程，首先它会发一个 metadata 请求，然后去找到分区的 leader broker， 然后它会用这个序列化器去进行序列化，最后将通过 produce 请求将序列化的消息发送给 leader broker。 从这个流程上来看，它其实是没有处理 schema 的空间的，而且 Kafka 本身也不支持 schema。 这里我们再来看一下刚才的这个序列化器，这里会有一个 serializer 方法嘛，去把 data 给任意类型的 data 给转换成字节，然后反序列化器也是消费端使用的，我们没有贴代码，这里只是看一下它是反过来将字节转换成你的泛型参数的对象。同时不管是 serializer 还是 deserializer， 它们都是有一个 configure 的方法去可以配置进行一些配置。那么其实要让 Kafka 支持 schema， 在 Confluent 这是一家商业化公司，他们做了一个 Kafka 的 schema registry， 它引入了一个定制的序列化器跟反序列化器。这里我们以 value 为例，它是用一个叫做 Kafka Error Serializer 去对 value 进行序列化。然后它其实在创建生产者的时候，它还有额外配置一个 Schema Registry URL， 像我们上一页提到了每一个序列化器它都有一个 configure 方法，其实在这里它的序列化器就读取了这个 Schema Registry URL， 因此这个 Kafka Error Serializer 它是知道了我现在有个 schema registry， 它的端口就是8081端口。然后它的流程其实是这样的，就是在客户端的话让 Kafka 客户端配置了一个 error 序列化器，
然后在服务端呢，他们是多加了一个节点，叫做 Schema Registry 的服务节点。在生产端，我们做序列化的时候，它的实现其实在序列化之前，它发送了一个 Register 请求，然后它去把这个 User 一也是一样的，它把 User 一这个类给 解析成一个 Error 的一个 Schema， 然后放在了这个 Register 请求上去请求注册 Schema。然后也是类似 Pulsar 这边的处理，它会对这个 serializer 发送的请求的 schema 进行兼容性检查，检查完了之后把 schema 给持久化。当然这个持久化它是有两种策略，一种是持久化到元数据存储像 ZK 这种，另一种则是直接存到Kafka 的 topic 里面。最后它还引入了一个概念叫 schema ID， 这个 schema ID 是对 schema 的一个唯一的一个标识，然后把这个 schema ID 返回到了 producer 之后， producer 它是首先会把 schema ID 添加到这个消息的头部，一般而言他们是第一个字节是 0x00， 然后后面四个字节是个 schema ID， 然后再把 schema 序列化的字节给添加到后面。这样一个好处就是你在消费的时候它是能够从消息头部解码解出 schema ID，然后他通过这个 schema ID 从 schema registry 就可以获取的 schema， 因此消费的时候他是因为反序列化的过程是在收到消息之后才会进行的， Kafka 客户端没有任何方式能够在消费者接收消息之前就去访问 schema registry， 所以他才会用这样一种方式去收到消息之后去解码解除 schema ID， 然后从schema registry 里面去拿 schema， 最后拿到了 schema 之后他就会用获取的 schema 对消息进行解码。这里我们还要聊一些 confluent 这个 schema registry 的一些重要的概念，一个就是刚才提到的 schema ID， 这个 schema ID 是一个64位的整型，它是 schema 的唯一的标识，比如说 user1 user2 user3 他们可能就会被系统自动分配的 schema ID 0123来代表。然后它还有一个概念叫 subject， 这里就要谈一下跟 Pulsar 的区别。 Pulsar 在 schema 进化它是基于 topic 的，比如说你的 topic 的策略是前向兼容的话，那么在这个 topic 上你 schema 进化是可以添加字段的。但是呢 Confluent 的这个 schema registry 它是用了一个 subject 的概念，就默认 subject 也是 topic， 就是你可以在同一个 topic 上面把比如说这个 user1 它是 v0， 然后你进化之后进化成 v1 再进化成 v2 再进化成 v3， 你的兼容性检查都是跟这个 user1 进行对比的。但是其实 Confluent 他们这个 schema registry 可以有其他的策略，其他的 subject， 比如说基于 record， 就是像我们这里的 user1就同一个 topic 他们可能有多个 schema 的一个进化链，就可以有多个进化链，那么你在发送 user1 的时候它比对的是你的 user1， 你发送 user2 类型 user2 的话它比对的是 user2， 所以这是一个 confluent schema registry 跟 Pulsar 的一个很大的区别。然后还有第三个概念就是 version， 就我刚才也提到了，就是你每次进化它的 version 号是会加一的。最后还有一个就是 schema type， 就是或者包括 error 啊 ,prot buff 啊 ,json 这种都属于一种特定的 schema 的类型。这里我们为什么要介绍 confluent 的 schema registry 呢？因为虽然 confluent 并不是一个Apache 下面的，但是它其实是这个 confluent schema registry 已经是事实上的 Kafka 的一个 schema 注册中心的一个标准了，就是有很多第三方应用他们其实都是使用的这个 Confluent Schema Registry。 所以在这一章虽然我们讲的是 Pulsar vs Kafka， 但实际上我们介绍的是 Pulsar 以及 Confluent 对 Schema 的一些实现。 Pulsar 当然是内置实现的 Schema， 但是 Kafka 而言一般而言还会接触第三方的一些 Schema 的一些管理系统。好，我们介绍完了 Schema， 就大家已经知道了 Schema 是什么，而且也知道了 Pulsar 也好 Confluent 也好他们 Kafka对 schema 是怎样的支持，以及大致程度上的区别。那么我们最后就会讲一下 QP 这边是怎么对 schema 进行集成的。
其实最开始我们还有一个方案，就是我们也像 Confluent 一样去定制序列化器跟反序列化器。这样的一个好处就在于我们可以直接使用 Pulsar 自带 Schema Registry 服务。这类似的，我们在 Pulsar 中，由于每个 topic 它是对应唯一的一个 Schema 进化链，那么我们在这个 topic 进行读写的时候，只需要把 Schema 的这个 version 给编码进了消息的头部。也就是说，我们在这里其实是用 Schema version 取代了Schema ID， 那么你在消费的时候是可以通过解析出头部的，比如说你消费了 topic my topic 的一个消息，你首先解析了头部的 schema version， 然后你拿到这个 schema version 以及 topic 名字之后，你就可以找往通过这个反序列化器的实现去往Pulsar schema Pulsar 的服务里面去发一个消息，然后从 Pulsar 里面来取得 schema。这个的实验细节在 QP 的这个 issue 1290里面可以看到。当然目前而言我们并没有去做这样一个实现，目前还是处于 proposal 的阶段。从这个现在来看，这个流程图其实是跟刚才的 Confluent 他们做法就很类似的，就 serializer 发一个 request 请求注册 schema， 然后也是一样的经过检查视角化返回一个 schema version。方案一有个缺陷是在于，当然它需要用户去用我们 StreamNative 提供的一些序列化器跟反序列化器，但是如果有很多第三方服务，他们原来 Kafka 这边没有多少 Schema 的服务，他们就直接去用 Confluent 的服务了，那么他们就不愿意去换序列化器。那么方案二是一个补充，就是如果你的序列化他们第三方系统或者说你的 Kafka 里面的应用程序不想换序列化器的话，那么你们他发送过来的还是他们还是会往一个地方去发请求，就会花Confluent Schema Registry 的一些 REST API 的请求。当然这里我要声明一点，就是 KOP 是可以跟这个额外的 Confluent Schema Registry 一起服务的，但是我们还是去实现了一个内置的 Schema 服务。这样的话QOP 就可以不用借助第三方组件就可以支持Kafka 一些现有的 Kafka 的客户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的实现是怎么实现的呢，就是这里有个存储的数据类型叫做 Schema Entry， 这是我们存储的基本的单元，包括我们前面介绍的那些概念 Schema ID Version Subject 和 Type， 还有一个 Schema Definition， 也就是我们的 Schema，还有一个表示 schema 的状态，因为这些 schema entry 是可以被删除的，如果删除的话可能就会把它给改成 delete 的，因为我们的消息系统它是一个 append only 只会往前增加的系统，你如果想要做真正的删除的话还是开销是很大的，所以一般是会把它进行一个标记，就标记成删除。然后基于这个 schema entry 我们存储的其实是两个 map， 一个是 subject 到金融性策略的 map， 就是从默认 subject 的 topic 嘛，对 Pulsar 而言就是从 topic 到金融性策略的一个映射。另外一个 map 则是 schema ID， 就是 schema 的标志符到这个整个的 schema entry 的一个映射，然后实现了Confluent 他们定义的一些 REST API， 比如说生产的时候就通过这个 post 请求去往某一个特定 subject 的去传递一个 schema 的 JSON 串，当然这是 Avro schema， 以 Avro schema 为例。然后在消费的时候我们拿到了 schema ID 之后会发送一个 get 请求去 get 到这个特定的 schema ID 对应的 JSON 串。然后我们知道我们现在要存的是什么，我们还要考虑存储的方式。我们这里在 KOP 里面是用单独的 topic 去存储这两个 map， 然后呢去存储这个 key value， 就只有 key 最新的一个 value 才有意义，就是假如对于同一个 key 你的旧的 value 其实相当于是一被覆盖的，这也是做消息堆里面常用的一种设计方式，就是我们是 append only 的，那么如果我们要更新一个数据我们其实是往这个 topic 的末尾去插入一个新的 value， 就 key 对应的一个新的 value， 那么我们在读取的时候只需要读最新的 value 就行，
后面的 value 其实可以在之后的一些压缩的过程中把它们全部都干掉删掉。那么我们看一下 key 是什么呢？对于第一个 map， 它的 key 当然是一个以 subject 为前缀的一个字符串，而对于第二个 map， 它们由于是要记录 schema ID， 同时实际上它记录的并不是 schema ID， 而是一个 subject 和 version， 就是 subject 代表你的进化链是在哪，是基于哪里，是基于 topic 还是基于 record 去做进化链，而 version 则是代表的你这个进化链上你的 schema 是已经是第几个版本了。那么 value 的话其实是把这个schema entry 跟这个兼容性给合并到一起的，这个整个的实现还是类似于Confluent Schema Registry 的实现。那么数据一致性的保障怎么去保障呢？因为我们知道一般而言都是多个 broker 节点或者多个 KOP 节点，我们这边首先是用单写者的策略，就是我们的 KOP 这边它是用一个叫做 Exclusive Producer Pulsar 里面提供的概念进行写入，就是写完之后就把 Producer 给关掉。这个 Exclusive Producer 它的优点在于同时最多只能存在一个，因此能够保证数据一致性。而读取的话就用 reader 读取，每个 reader 它的订阅名是不一样的，一般都是随机生成的，所以他们读取的进度不会互相的影响。然后这两个方案就是目前而言 KOP 这边实现了以及计划实现的方案，但是其实还有一些未来的一些计划。就方案一它的缺点在于用户需要更换依赖，那么假如有第三方系统不支持配置这个序列化器和反序列化器的话，而是使用 Confluent 他们提供的话，那么方案一是做不到的，因此我们这边才做了一个方案二，也是 KOP 内置的一些 Confluent Schema 协议的服务，这个已经实现了，它是以跟 Pulsar Schema 是以不同的数据格式存储到了不同的 topic。 这样有个缺陷就在于如果我们同时使用方案一跟方案二的话，那么他们的 schema 是存到两个位置，也就是说 Kafka 客户端如果同时使用 schema 的话， Kafka 的 schema 客户端和 Pulsar 使用 schema 的客户端是无法进行打通的。那么我们的 设计的思想还是就是未来的一些计划，就是我们在 KOP 里面进行消息编解码的时候，我们可以打通两个 schema 的存储，比如说我们在解码的时候我们可以分析出 Confluent 他们的 schema ID， 然后再用这个 schema ID 去往 Pulsar 的 schema 去多存一份，相当于是类似于双写的一个策略。然后另外呢，也是我们目前 Pulsar 端也在提出了一些 proposal， 就是我们 Pulsar 端也会去做一个线的 schema， 其实我们也会在同一个 topic 可以共享多个 schema， 而不是就是同一个 topic 可以拥有多个进化链。然后在后期的话，如果 Pulsar 端实现了这个 CL schema， 那么我们在基于方案二的基础上，我们就可以不用现在的这样一个数据存储的方式，我们则是直接的去复用 Pulsar schema， 也就是说方案二在收到Confluent 的 Avril 序列化器的请求的时候，我们是访问 Pulsar schema 的 API， 而不是自己用自己的方式去存储一份数据。这个也是我们目前的一个计划的思路，也是 KOP 这边对 schema 的一些现有的继承以及未来的一些计划的一些规划。那么我今天的分享就主要到此为止了，这里主要还是讲了一下 KOP 它是什么，然后讲一下 schema， 以及我们的 KOP 这边去对 schema 做了什么样的支持，以及未来做什么样的支持。那么我的分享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